大家早 ，Jennifer， 早安啊！我跟你说，巷子口那边新开了一间餐厅，中午特价，所有的套餐都只要100块，超便宜的，要不要去吃？不要了，我想睡觉，我中午不想去了，不想吃。怎么啦？一大早精神都这么不好？昨天很晚睡哦。对呀，就是我那个死老鬼啊！哦，我都不想要问姐会打呼哎，我狂打，害我睡不着。所以现在我中午就想休息，我不想去吃了，你们去吧。哦，你老公是怎样啊？是不知道你很浅眠哦，只要有一点声音都睡不着的。我也没办法。早安，你在聊什么？没有啊，就 Jennifer 的老公晚上睡觉都会一直打呼，吵得他都没办法好好休息。你看他熊猫眼都跑出来了，这么没有精神，等一下怎么开会报告啊？是啊，那你要不要带你老公去看医生啊？啊，打呼这东西有严重到看医生吗？其实啊，我一直都有打呼的问题，常常吵得我老婆还有睡在隔壁的弟弟，他们都睡不着觉。我老婆还警告我啊，如果不赶快把它解决的话，就要跟我离婚。当然啦，你老婆白天要上班，晚上又要做家事带小孩，要是换作是我啊，我也会受不了的。所以啊，我后来去看了医生，动了点小手术。原本我以为啊，我是太累了，后来我发现我只要睡着了，不管什么时候，我就会开始打呼，而且呼得很大声。啊，真的哦？后来医生跟我说，打呼的原因有很多。那我呢自己胖，然后又有过敏体质，所以造成我的上呼吸道呢比较肿胀，那也容易就这样压迫到气道，变得比较狭窄，所以很容易打呼。你刚刚说做了什么小手术解决你打呼的问题啊？我做的这个手术呢叫做无线电波手术。这个手术不但可以用来治疗打呼，对于鼻塞跟扁桃腺发炎的问题，也可以用这个无线电波手术来治疗。而且手术伤口非常的小，治疗过程呢也只要15分钟。你常常被枕边人的鼾声吵到无法入睡吗？还是你长期因为鼻塞、过敏问题让你不堪其扰？目前鼻塞和打鼾的病人有新疗法可以选择了，你可以利用无线电波手术来解决这个问题哦。无线电波手术是利用电极针将电波热能传至软腭黏膜底下，借着离子震荡产生的低热能，造成黏膜组织的蛋白质凝固及纤维化，借此凝缩软腭体积，增加呼吸气流的通畅。无线电波手术是在局部麻醉下进行，手术方法是以细细的探针插在软腭上，将无线电波能量导入肥厚的上颚组织，并经过精细计算的无线电波能量转换成热量，传到所要治疗的部位。经过热处理后的组织，在人体免疫系统的协助下，会进行分解、吸收及愈合，最后使肥厚的软腭体积减小、变硬，而治疗时间也大概只需15分钟。而此手术也可运用于肥厚的下鼻甲，使鼻甲黏膜下组织萎缩，以治疗鼻塞；或运用于口咽部的软腭，使松弛的软腭缩小及提高强硬度，以治疗打鼾。最难的是，亦可使舌根体积减小，以改善呼吸道的阻塞及减轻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若再配合最新的扁桃腺探针机，解除扁桃腺肥大造成的阻碍，则可望一举挑战严重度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类鼻塞或打鼾的问题，若以传统手术治疗，病人需住院数天，术后还要在鼻腔填纱布，并回诊清除伤口结痂。而近年流行的雷射手术，虽然免住院，但伤口结痂的问题仍难以克服。
有些病人在术后还有流血异状以及剧烈的疼痛感，而无线电波手术皆不会有以上问题。无线电波手术治疗时具有低破坏性，出血量极少之外，疼痛度及伤口也小，术后也不易有并发症，亦不需住院治疗，就能有效改善打鼾的症状。若你对无线电波手术有任何的疑问，欢迎你至本院2楼耳鼻